天天修那种你见过的，那都没意思。今天修一个我都没见过的。现在的车给你造的啊，它是越造越复杂，越复杂它就越容易出问题。买不着配件还得修好，就是因为摆动啊漏油，油封换了都没制住，没有配件提供。这是换3次油了，因为修漏油都没修好。它这边半轴啊就不漏，原因是这边有个过桥啊，怀疑是差速器里边这个轴啊磨损了，导致那个里边漏的。就为了解决这个光亮啊里边的病，这里和里边插入器磨了，这也没多大光亮啊。发现一个问题，这口轴承磨了，这边明显能听到啊，整个插入器在里边都是松松垮垮的，哈啦哈啦响。原因就是这个轴承啊磨掉了，间隙小了，量大了。哦，漏油也是它的问题。这个大的没坏，小的坏了。看明白咋回事了吗？